何俊仁議員，何俊仁議員，主席，我想司長都好知道咧，即係《基本法》六十八條講明咧，達到立法會全面普選咧，要循序漸進。咁咧就你大家知道咧，社會上高有好多意見係要求咧係增加直選嘅比例，甚至係應該取消曬功能組別。當然我亦都知道有第二啲嘅意見，話應該保留功能組別，但起碼社會上高是要求，即是呢方面有一個很大的要求，要求向前行，增加直選比例。嗱，呢樣嘢你是不是完全看不到？你有什麼權在這個時候就可以跟人大講話，我哋不需要修改了，就等佢原地踏步啦咁樣。你怎可以自把自為呢？這個第一個問題。第二個問題，你好知道依家一人一票選特首，這個不是一個最大的爭論。最大的爭論就是提名，提名的程序是否能夠體現到是一個有真正競爭的選舉，就不要只是給中央或者建制來到欽點候選人，使到市民是沒有選擇，這個是最大的爭論。但你的報告裏面和你今天的發言和特首的報告裏面呢，就只是強調說最重要就是拿到一人一票，500萬人投票，喂，這個是誤導的。因為你解決不了提名呢，你都知道在6月22日的民間公投裏面呢，有70多萬人叫我們是要否決的，如果達不到個國際標準，即是有競爭性的選舉，你不講這件事是不是誤導中央呢？第三件事，你知道如果倘若你沒有一個競爭性的選舉呢，是很大很大機會是被否決的。我們本會的主席亦都是民建聯的創黨主席啊，這個曾主席好清楚，好清楚話係不可能管治，係不可能管治香港。但你成份嘢係完全冇提過呢個觀點，呢、這個觀點係好多人認同嘅，建制同埋民主派都認同。如果香港啊通過唔到呢個政改方案，係不可能管治。點解你唔提呢點？政務司司長。多謝主席。最後一點呢，其實是有提的，或者不知道是不是這叫曲線去提了。在我發言那方面的整體意見呢，其中第三點就是說社會大眾普遍認同於2017年成功落實普選行政長官對香港未來施政、經濟、社會民生以至保持香港的發展及長期繁榮穩定有正面作用。咁所以你調翻轉嚟講，就話如果2017年我哋不能夠落實到普選行政長官咧，嗰啲正面嘅作用就會變咗係負面嘅影響啦。咁即係話，亦都會對於香港嘅未來嘅施政啊、經濟、社會、民生，以至到發展咧，都係或許係有不利的。咁叫提咗啊！咁所以咧，我哋都係認同嘅。其實社會上呢一點咧，都係有一個幾普遍嘅意見。同樣地，社會上今次起碼喺今次嘅五個月嘅諮詢裏面，對於立法會喺2016年嘅產生辦法是否需要作出修訂，呢、這個意見係我哋喺收到嘅意見書裏面係清晰嘅。佢主流嘅意見咧就係話：哎呀，2012年已經改咗一大次啦，啊，立法會嘅議員已經由60位增加到70位啦，嚇。是不是在這麼短的時間又要去修改附件二來到去增加在立法會的議員的？這個你不只是議席的嘛，你只是說直選的比例都要處理的嘛，還有這個是泛民，我們的政黨的意見是應該增加直選的比例，甚至取消功能組別的嘛。我們沒有說過是社會上100%一致的意見，我們說是主流的意見，主流的意見基本上呢都是有一個即相當的共識，但是當然亦都有一些人是提不同的意見，我們沒有隱瞞這些意見，何議員，你們貴黨的意見是如實地反映了在有關立法會產生辦法的一個章節裏面。